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没有人生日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伊芙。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特别的主题，请到了我们频道的隐藏人物王先生。其实我一直在减肥啊，因为没有成功，所以就一直没办法露脸。我记得你以前还蛮瘦的是到了中年以后，身材就开始慢慢的走中。过了30岁之后，以前如果变胖啊，我只要吃一些仙女餐，或者是不吃饭就会变瘦。但现在真的没办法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，就是我一定要吃到很撑才有饱的感觉。我自己是吃到这边8分满，我就觉得差不多了，要吐出来了，所以我就会自己会有拿捏一个抗战，然后去挺住。可是他好像不太一样，他一定要把它吃到撑，就吃到头顶那边。每天有个下午茶，吃完正餐之后会有一个点心，所以我就一路从我最瘦的时候是55公斤，然后胖到最胖是75公斤，整整有20公斤很痛苦啦，因为中间减肥很多次都失败。其实如果有人看我们以前的影片，就可以发现义父很瘦。我记得我在大学的时候大概50出头，然后是因为后来有在增重嘛，再加上疫情的关系，我从52公斤增加到了快要70。我有的时候看到义父在吃一些饼干，我就会觉得老天很不公平，他吃这么多都不会变胖，然后我吃一点点，很像在犯法，你在犯罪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吃的就是会胖啊。我有观察到几个特点，像义父他是天生不喜欢吃炸的跟甜点，应该是我饮食习惯的问题啦，比较不会喜欢吃那种热量比较高的东西。不过这个也是有缺点的，因为义父他真的不懂美食。你们知道为什么一直都在拍握寿司的系列吗？就是因为其他食物他就无感啊，他吃不出个所以然来。对我来说，吃东西就是单纯是填饱肚子，我不太会去享受说，这个东西吃下去的口感怎么样，好不好吃啊？单纯就觉得我饿了，我要吃东西。其实你干脆就给我饲料好了，只要有饱就可以了。我记得你以前巅峰的时候，你每一个礼拜都要买甜甜圈一大盒，我觉得很夸张，它只要1-2天那整大盒在冰箱就完全不见。我们之前有一起办健身房，然后一开始2个人都很认真去运动，但到后来我就懒惰了，就再也没有去了。不过他没有放弃，他还是持续每天自动自发去运动，因为那就是一个习惯。如果你那个习惯有坚持下去，没有被打断的话，基本上就很难去被打断了。我就觉得胖子会胖，瘦子会瘦，其实都不是没有道理，都潜藏在你的生活啊，或者是你的饮食习惯等等。所以我要逆向操作，就是学义父的苦行僧的人生。我今年的减肥计划是从今年3月开始的，因为我当时刚好辞掉原本的工作，打算全心投入我们的频道。不是全心投入减肥吗？我当时就重新办了健身房。先说一下，我是皮塔哥哥的粉丝，所以我在2年前我就开始有做168断食，就是我可能上班的时候早上跟中午我是都不会吃的。所以你中午也不吃哦？对，就是大家在吃午餐的时候，我是躲起来。因为要是我上班的话，我早餐可以不吃，我中午一定要吃，因为不吃你上班真的是没有办法集中精神，你就想说要吃，等一下要吃什么样子。其实还好，就是你习惯就好。因为我晚上吃太多了，真的吃太多，所以断食就变得没有帮助。今年3月开始，我就想说先用强一点的断食法。所以你后来就变本加厉，直接24了。我就是一天吃1餐，然后隔一天不吃，然后再隔一天吃1餐，但太痛苦了，所以没有维持很久，大概1个礼拜吧，就放弃了。所以你这样一整天不吃，你不会晕倒吗？不会，可是要有事情做，因为没有工作的话，你就会很闲，就会熊胖。冰箱就在旁边真的是随时无聊就去开下，看有什么布丁还是？对，我后来就改成生酮饮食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就比较不会那么痛苦啊，就是完全没吃，因为至少你是还有东西可以吃的，只是你吃的东西变得比较油。因为那时候我看他吃的东西是有点吓人，我自己有点反胃。他就一大锅，然后全部都是那种3层肉。不过我那时候还是有瘦2公斤，但我就觉得太慢了。对，1个月只瘦2公斤，而且我那时候已经每天去运动了，所以后来义父就有给我看一本书，它叫做科学化的训练之类的。它里面就在讲说一些增重啊或减脂啊、增肌的饮食方法、训练的方法的。那本书
其实蛮有说服力的，因为他会用很多论文来佐证，然后他还有提到一些像意志力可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，我想要必须之类的吗？对，之后也可以叫义父来分享这本书的内容，我是觉得很受用，真的很受用。就是当你快要偷懒懒惰的时候，你可以怎么去 push 你自己？那本书的作者他觉得总热量才是最重要的。像我之前不管在断食或者是生酮饮食，我其实没有在计算热量，变成我常常是吃超过。早餐、中餐是没吃，但晚上就一次把一整天的热量全部补回来了。可能还超过，所以我的吃法就会是你要去计算你的 TDEE， 就是每日总消耗热量减500的那个热量数值，就是我每天要吃的量。那我会用到工具呢，需要先准备一台电子秤，吃的东西我都会去先称过它的重量。第二个是一个 App 叫做 Fat Secret， 我自己也是用这个 App，它会把一些食材或者是一些比较主流的食品，它的营养素会记录在里面。你可以输入你吃的分量，然后它就会对应成它有多少蛋白质、多少热量，它会帮你算，它就像一个日记本或记账本吧。对，它已经帮你算好了，帮你累积你今天已经吃多少了。然后 TDEE 的计算方式，我其实是参考皮塔哥哥的网站。参考谁的啊？为什么你不参考我的啊？因为那时候还没做啦。看完那本书之后，我就自己有用 Excel 套入它的公式，做出一个很厉害、比 Peter 还要厉害的，就是表格。你只要输入你的身高啊，还有体重，还要看一下每天运动的那个量，就可以帮你算出说你是要减脂还是增肌，你需要每天吃多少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，它都会跑出来。我一定会附在下面，你们可以免费的去下载。不过我觉得总热量这招真的有效，因为我从3月到7月，大概5个月左右，最成功的时候是瘦到59公斤。我觉得 TDEE 是一个参考数字，那你要一直不断的去测。那测的方式就是你每一个礼拜都去看你的体重的变化，这个礼拜都完全没有瘦，那就代表你可能还是吃太多，要再少一点点。又在减啦。可是如果你吃的又过少的话，我们还是担心会影响你的新陈代谢啊，或者是你的肌肉会掉太多，所以我还是不希望说像以前一样吃仙女餐这样。对，如果大家以为说，我已经成功了，我今天应该是不用戴口罩，但是他失败了。就是因为5月的时候疫情的关系，健身房都关了。那一开始我们还在家跟义父每天都会做那个弹力带的训练，到后来连我都懒惰。对，那个疫情真的关在家太久了。我觉得最主要是你在家里，你感受不到健身房大家都在练习的那个气氛，离你的沙发很近，你很容易就会觉得说啊，再等5分钟再练好了。这样一等下来1天就过了。然后你只要有1天或2天偷懒，那你就会知道。那你后面基本上就很难维持。我自己是这样啊，我只要偷懒1-2天，后面就毁了。比较万恶的是外送，因为之前在控制饮食，我基本3餐都是自己煮，那你就会控制那个量啊跟内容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叫了1次外送、2次外送，就一旦你开始吃外食之后，你的饮食崩塌了。我应该是毁在外送上面。不过接下来解封啦，然后我要回去上班啦，所以你该训练的还是得要训练，该吃的、节制的、多吃的都要开始再恢复了。好，今天就是浅谈一下我的减肥之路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还有记得去下载我的那个那今天就先这样，拜拜，拜拜。